小心！公子，我们苏南春也是娘啊！嘘，那你快点上来，我们一起在房顶上住。只有低等的鸟才住在房顶上，我们是高等的，所以我们不住房顶，我们住房子里。你怎么证明啊？你怎么证明你是鸟呢？你说怎么证明呢？飞。怎么飞呀？就从这里，然后飞下去。苏南春，你不会飞，你是骗人的。会，我会，我会飞。那你快点上来，来，快点，一起飞。啊！堂堂一个昭德将军，快点，快点，丫头在这疯啊！哎。只能看到你这样开心的笑，发一发疯又如何呢？飞，我们一起飞。哎，苏南春，你快呀！啊，来了来了。哇！坐这儿。你看，这坐鸟多好。可在天空上包揽美景啊。嗯，哇，苏南春你看，哇，好美啊。哦，糟了，我好像听人说公子是怕高的。你别动，我扶你下去。小心！公子。